公古道有不少靓装的海边 resort， 而我哋入住呢间唔止系岛上最新，仲系位置最隐蔽嘅。新酒店喺公古主岛嘅东海岸，背山面海，周围净系得花草树木。住客可以完全将呢片咁靓嘅大海私有化。check in 今次入住嘅 villa， 房里面嘅设计鞋木系无印风，配埋染蓝织布同 cushion， 好有公古特色。呢间 resort 咧系啱啱今年5月先新开嘅，最大嘅卖点咧就系大部分房咧都有个私家泳池噶。游睡房、客厅到浴室都可以出到泳池，连浴室都有个大浴缸。resort 咧仲有一个海边泳池，系 infinity pool 嚟嘅，好舒服啊！睇埋入门级嘅 comfort room。面积都有成350尺，最正是一样有私家泳池，最特别是酒店提供 in-room workshop， 由职人老师上门教学，足不出户都学到 DIY 物立和植物染。至于叹早餐呢，就要揸车回去主流的餐厅，虽然不是 buffet breakfast， 不过一份有齐沙律、炒蛋、多士、香肠、南瓜汤都够晒丰富。回房前记得行埋楼下的 sledge shop。主打公古工艺品，带不走个蓝染 cushion， 都可以带走个蓝染 tote bag 啊。